到都是那个轮子。这是轮子的关系。那我跟安全起见，我挡在这边。你小心哦，小心。我觉得你这是机坑。不会不会，因为我们坐我坐这堂上堂的。啊，这是下面。那我们一样样来了哈。啊，这个叫做活动电缆，跟着带状的活动，它是跟着电梯跑的，跟着车厢跑。好，那刚刚讲到一个，就是说这个极限开关上面有，下面也有。然后这个叫做张力轮，这个就是调速机跟着跑的。我们讲的调速，刚刚我们主任讲的调速机钢索，就是这个叫做调速机钢索。这边有个调速机钢索，好，那调速机钢索的话，就是诶，刚才有讲到说它的使用是15年嘛，哎呀，啊，所以说红色这个是蛮对，红色的这个带的这个轮，这个钢索叫做调速机钢索。好，那刚刚强调就是说，这个四根四条的那个橡胶包覆的这个叫做平那个什么叫做平衡链条。平衡条下面有那个平衡轮，那平衡轮的话，本身这个平衡链条它是全包覆橡胶，它碰到绝对不会有声音。可是这个轮子滚动的时候会有滚动的声音。轮子在哪里？这个上面，它照的地方，它我现在照的地方哈，它都是会滚动的。它的那个，你看它磨的黑黑的亮亮的，那其实它跟旁边白白的其实都是同一条，它只是因为。它在滚动，所以它变成就磨到就变成有点黑亮亮的，比较干净的。好，然后它最主要是说，我们来检查的时候，这边有很多开关，我们要做检查。好，这边有开关，还有平衡轮这边要就是检查。它这个平衡链条，如果说因为它会延伸，它如果说它的那个那条绳子那个平衡链条低到快要接近地面的时候，好，那我们就要做调整。要做调整，那调整方式那个真的也是蛮复杂的，要跟你报告一下。如果真的调到不行的时候，那就肯定要做报价动作。但是目前没有这个问题。我现在对那个防震的这个，这你说这个把不啊，就是那个一这个缓冲器嘛，对，缓冲器的话，这是后面这个是那个它给油压的，它这那个是给那个配重块的，配重帮的、那这两个是给车厢的。那车辆的话，这边你现在看到的话，这边有蜂鸣器，那它这边就是还有那个尾灯，那还有那个上面还有你看不到的地方有那个100趴满载的那个超载超载在那个警示的那个有一个 switch， 你刚老板你讲的那个 switch 就是上面有 switch， 好，那整个大概电梯的构造就是这样子，就是大概机坑的话我们都会做巡，因为第一个如果说有积水。或是有什么问题，我们就会回报。那、如果没有的话，大部分都是做一些安全开关检测。嗯，这边就是机开。极限开关的原理我忘记了。它极限开关的话，我们电梯到每一层楼都有那个着床开关去感测到说哪一层楼，还有电脑它会判断说你要到几楼。但是有的时候，万一这些东西都失效的时候，然后它撞到那个最上面还有一个极限开关，撞到第一个的时候它要减速。第二个到从这边算过来的话，第二个说法是它是强制减速，就停止。到第二个是一定要停。那最后一个叫做安全开关，它就是说这个碰到以后我打下去的时候电梯就当掉了，所以说它总有四道开关。就是我的意思说，最后掉下来是。我们刚在电梯上面有一个，我们有做一支钢条，钢条的话它。会往下走，它会去切它，因为我觉得看不到，我觉得看不到，是因为我们电梯它在 B 三。我想说奇怪，它是什么东西去切的？它是要跟着车厢跑的。你刚刚问的问，你刚老板，你刚刚问的那个问题就是说，它的侧边有一个钢条的那个一条，那我们的俗名叫做关刀好，大概机坑的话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哎，看怎么样拍的，你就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，它那种就是说不太可能轨道是不牵制的嘛，这个因素排掉，所以我说应该是很多部件，尤其是车厢本体嘛，因为你车厢本体跟那轨道摩擦，对不对？还没有车厢轨道跟轨道有摩擦，其他就没有了。这个是叫做平衡链条。这个叫做活动电缆，是你膝下的什么东西松了，或者是被轨道。红色那叫调速机钢索，调速机是在两个机房叫调速机。那这个叫张力轮的话，就是它机房的，我们刚刚在机房看的那个调速机，它的钢索
衍生到这边，它是它跟着跑的，跟着电机跑的。啊，但是这个都是属于调速机的设备，都是跟调速机。那调速机我再解释一下，什么叫做调速机？调速机的目的就是说，万一我们今天电梯发生危险，啊，万一它好了，我们假设最差最差的情况，它所断掉了，最差最差的，那连那个电子也故障了，然后这时候电梯如果说往下急速下降，那最后的时候，那我们刚刚讲到说调速机的目的，它上面那个安全检查，那是最重要的部分。万一我们的车厢速度啊，我们车厢速度的设定是120米，一分钟跑120米。101的话，101的电梯是我们公司的，那可是那是日本全日本原装进口的，那个是一分钟跑1010米。哇，好，没有没有，全日本原装进口，全日本原装进口的。然后国外换一台。然后我们的电梯，如果说万一最不幸的情况之下，所有设备都失效，然后当时就断掉，电梯在超过它120米的1.3倍的时候，它的调速机电器会动，先1.3倍动作。然后1.3电机动作完之后，要超过1.4倍的那个核定速度的时候，就是机械会动作。那机械动作，这个调速机钢索有很大的作用，它会牵扯到我们电机两那旁边有一个刹车主铁块，它会去牵引把那个刹车做，就好像我们那个开车的手刹车的概念，手刹车的概念就是我这样拉，然后。它会去做强制那个电梯那个你的车子做减那个停止，那一样电梯也是，但是我跟你报告，因为我们轴承这么高，速度这么快，不可能立刻停，它一定是滑个一两个层楼、三层楼这样子滑下来，然后刹住。所以说这个东西是安全最重要，而且如果说你有叫第三方公司的检测，上面的调速机它一定会检查，那个是最重要的。然后机械开关会检查那个干扰，哎，我们已经跟他讲了。然后我们电梯上面很多开关，还有另外一种就是说，我们假设了哈，我们现在电梯来有磁波干扰，对。现在我们做一个校色动作，哎，现在是左边的感受，我做一个动作了，小心哦。我想这个专业的，我做一个动作了哈。好啊，现在有跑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把它叫到 B3。我希望是这台在接收我的信号。好像是左边的，是不是？它左边下来是邊。你看，这个声音就是那个导向轮滚轮的声音。我听到多少个？所以现在是不是你按的是那一台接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有。刚这台有一点声音。有声音，有声音，就是它飘飘的声音，平衡链条下面那个导向轮，就它会像跨过架了，到时候就请远雄看一下。好，来，这个不是吗？对不对？是那个导向轮。导向轮摩擦的声音。不好意思，再耽误一下这段时间。那个，它这样换掉，就是说那个配件磨损了。现在我刚刚这个信号，所以是导向轮转动，是这台已经接收到我的信号。我刚刚按这个时候，我刚刚怎么做这个动作？刚刚其实这个在我电梯停在 B3 的时候，我刚刚立刻按这个按钮。他这台电梯接收到我的轿车信号，可是我现在门是打开的，他绝对不会下来，这个就叫做安全。所以我们讲说电梯有时会关门，是我们每一层楼的开关有曾经有一层楼，它有四个铜片接连，它是串联的啦，它没有接触到，你就没有接触到，就是说我电梯我只要门没有关，我没有接，它绝对不会来。这个就是我们的工作，就是说他这个就是为了你们的安全。那货梯为什么有的时候，我们讲说关门干什么，就是因为货梯它上面的接点被那些灰尘挡住，再加上这边我那天碰到还有钉子在这边，这个那它就门就会有个缝。啊，为什么说 B1 的时候电梯在，尤其是货梯在 B1 的时候，风压太大的时候，造成门没有密合的时候，为什么电梯会不能走？就是这个原因，就是说它只要门没有关，它绝对不会来。任何一个地方有那个，它就啊，这就是我们保养的重点，就是说我们要检查这些。可是上次有一次是门关起来，电梯不动啊。对，你看得到有关，其实它搞不好上面就是没有吃到开关。没有完全密合。它没有吃到开关。问题是要关起来，再那个下起来，它才会。
哎，你有时候眼见不见人为准，我们要以开关最高接收到的为准。它上面每一层都有开关，都要去接收到信号。这个时候感应频唯一我们关的，它才会走，它才会在收。所以说，这个就是属于安全围路，它就是从地下四楼一直串到八楼。那每中间只要有一条断路，电梯就不会动。我知道那个。哎，人家老板应该很清楚，他们也听得懂，他们也听得懂。对啊，所以说这个东西就是说，我们就是维护这些东西。我只是说，一般人不那么专业，不想听。你一年那半年关个15次，我们听都不想。那关人的话原因很多。那上次你们刚刚提到一个国度的那个关人的问题，我们电梯是不是有那个